大家非常熟悉美国的两党政治，其他政党通常是不成气候，但是现在又有人要成立第三党，而且发起人跟台湾有关，就是今年47岁的台裔企业家杨安泽。多数人对他最深刻的印象就是他曾经参加2020年美国总统大选的民主党初选，但他已经在去年退出了民主党。杨安泽宣布他将成立一个新的政党，叫做前进党，而且是跟前纽泽西州长共同担任主席，希望打造美国政坛的第三势力。而前进党提出的两大愿景是要重振公平繁荣的经济，以及给美国人民在选举时有更多的选择。杨安泽强调，美国需要一个全新政党来帮助重整美国政治，扭转眼前正在撕裂国家的分化对立。这是2019年杨安泽准备参加民主党总统初选，被热情民众高高举起的热闹场景。杨安泽当时主张每月发给每个成年美国人$1,000的基本收入，令人印象深刻。I'm running for president because, like so many of you here tonight, I'm a parent and a patriot. I have seen the future that lies ahead for our kids, and it is not something I'm willing to accept for them. They deserve better, and we must give them better starting on Tuesday.杨安泽参选失利后，在去年退出了民主党，现在则结合共和党前任官员建立的整顿美国行动，以及跨党派政治组织服务美国运动，正式推出第三势力，取名前进党，由他本人和前共和党纽泽西州长惠特曼担任共同主席。惠特曼曾在2019年七月间以民主观选团的身份参访乌克兰。This is the fourth station that I've been to this morning, and everything seems to be going very nicely.前进党预定9月24号在休斯顿举办创党午宴，明年夏天将召开首届全国党代表大会，2023年开始将推出人选参与地方和全国选举，包括总统选战。分析认为，过去美国也曾有第三势力出现，但除了2000年时绿党总统候选人纳德出马角逐，瓜分了民主党候选人高尔的选票，让白宫宝座落入共和党小布希之手外，所能发挥的影响力有限。不过，前进党高层指出，去年一项盖洛普民调显示，约有2/3美国民众认为有必要成立第三政党。前进党此时会整多方势力，就是希望在美国政治日趋两极化、政治制度陷入僵局的同时，提供民众不同的选择。公视新闻曾慧敏编译。